OK， 大家现在我们飞机准备起飞。像我们飞机从 KL 的那个airport 起飞，所以 OK， 我要回去亚比啊。我是1个星期在 KL 的，所以我在这个假期我们需要补习，没有跟这种朋友玩。还有那个 Rainbow Friend， 我讲我要 revenge， 没有办法 revenge， 因为啊，那个人假期都过了，除非明天啊，明天是星期六，我去农文家，因为身边他们讲说要过来引外佛，要继续拍戏，所以如果拍完了再引外他们玩那个 Rainbow Friend。OK， 所以现在要准备起飞哦。